今天晚上要讲的是第十一节哈，第十一章电光哈照入章。这章的内容很重要。就是说人生呢，就是说短的，然后就是五十岁啦，长的话就是一百岁啦。他们说，纵然你可以活到一百岁啊，老是说你活到一百岁还那个手脚那个聘品，就是说很灵活，手脚灵活这样子在那里，就说等了一百岁的人很少看到啊。那几乎活到一百岁的人都要人家搀扶了啦，就是要人家搀扶了啦。哦，那这样的一百岁，就如何呢？那么就是说，就短命的人呢，就更不用讲。那长命的人。
也是就是说自己都让人家来搀扶了，没有什么力量啊。那么若是现在无常之风来袭的话，不知会怎么病如死去了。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的人生啊。所以他这个这一篇这个玉文章就是要我们呢学佛的人啊，要好好的面对自己的人生，因为我们的人这个是我们人生的这个实相。哎，先再到了。
回家看看他看的是，应该公安好坏的。哎。我说，应该公安呢，主要还是的。哎。有一些，我应该公安，我说不能有应该好坏的那是。哎。これを。人が誰がその病院で厄介になるかって、自分なんですよ、大物ね。那么老师说呢，不止日本呐、啊，也不止台湾呐、啊，全世界都一样哦。老师说，你呀、啊，你放眼所见啊，这个世界上最弱是什么啊？老师说呢，那个医院跟药房哦。你看那个，你看马路上，你看多几间药，一条街几间药房。啊，为什么医院那么多，越开越多，医院越开越多，药房越开越多？那是为谁开的？为自己耶。对呀、啊，那么就是说，因为我们呢，就是说，他这里不知会得什么病哈、啊，然后会得什么病不是需要没有？因为我们这个人生呢、啊，什么病都有可能会得到。业力先你来的业障现前的话，什么病你都有可能得到。啊，所以你看。那么多那个大街小巷有那么多的那个医药啊，卖药的那个我们说药局啊，啊，为什么会有那么多药局呢？就是因为我们这个生命，他在告诉我们。所以当你看到药局的时候，看到医院的时候，他们就是在告诉我们，我们的生命是很脆弱的。啊，你这么呢？你以前来的话，咱有那么多，哎，来那么多，下午我来的话，哎。元気でやってますけどね。はい。もう7度越したらもう、とてもエネがたまらないです。ご飯も食べられへんしね。はい。ご飯一食食べられなかったらどんな苦しい。はい。それ皆さん言うもご承知のことです。はい。那么老师说，如果你有发过高烧的经验的话，你就晓得，我们的体温呢、啊，36度多到37度之间，这个是我们人感到最舒适的这个体温呐、啊，那当你超过37度以上呢、啊，那个就叫做高烧了，然后你饭都吃不下去，那个是非常痛苦的事情呐、啊。だから、いつどんな調子で自分の健康のバランスが崩れたら、もう大変なことです。是啊。那么老师说，你现在可以好端端的坐在这里啊，那是因为那个你这个身体啊，这个健康的因缘，就说得到平衡，所以你可以很健康的坐在那里。当你这个平衡不平衡的时候，病痛就来了。病痛来的时候，你就没有办法坐在那里，你就没有办法坐下那个悠哉听闻佛法了。哎，病痛来折磨啊，很苦的。私は健康だからって言うと2番でやられるもん、はい、それはほんまのね、はい、瞬間的な短い時間の恵まれた時間ですよ。所以老师说我们ちょっと崩れたらもう、はい、私も痛い、私も痛い、俺が痛い、食べられへん、はい、そうなったら、はい、出ていく自分の命命の面にまで障害を感じます。自分も大丈夫、これで大丈夫かいなというと、あと病院行かないが、あとお医者さんが、どんどん見て、どうちょっとこう、動かしてたら、一体は私大丈夫ですかっていう。ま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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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ですっていう。妈妈对吧？安心的呢。哦，那么老师说呢，我们人呢不可以对自己的健康起这种骄傲了，啊，因为我们的健康现在看还好端端的，等一下会那个什么病痛会出现不晓得啦。我们的健康只是很短暂、很刹那，那个因缘平衡住而已的。那个因缘一改变的话，马上病痛就来了。那么老师就说了，你看你现在好好的啦，头痛，哎。那个头痛啊，那个肚子痛啊，哦，你就不舒服了啊。那么就说有的时候病痛就去看医生啊，那医生拿那个听筒给你听，你又问医生呢，我到底要不要紧啊？医生如果跟你说骂骂，老师刚才讲那个骂骂，就是说你问医生我有没有问题，问自己有没有问题，医生跟你说骂骂，嗯，就是说
差不多哈，差不多。你这样差不多这回答，你懂不懂？那个你会不安心呐、啊？医生没有跟你说没问题的话，你还是不安心的，我说哪说呢？我爸就叫我一个人来，一个去。我明天拿了这种药的，要去医院。哦，对啊。因为这个，这个啊，他们是出来没有那个人啊。那么老师说，当你对你的健康起怀疑的时候，又得不到医生跟你很明确的讲你没问题，你跟人家去那个巴士那个旅行啊，去跟人家去游览啊，人家可以玩得很开心，你会不开心？开心不起来。那么你想，我到底是得什么病？有没有？那么老师说，我们的健康是这么的脆弱，那么就说，从这个健康，这个生命这么的脆弱，想到我们的后生一大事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就是说，如果我健康的就没有问题呢。难道这个嘛，有问题的话，很多瞬间的一点一点一点。毛利亚山的时间的时候，そのことがもう時間と、いつ病気になって、もうそれができない、できなくなるか、それを考えてもらいたいということですね。所以老师说，我们学佛的人都有这种觉悟啊，觉悟什么呢？老师说，我们健康啊，你看从小到现在，你健康的时间有多长？我们健康的时间是很短暂的哦。什么时候病痛会出来不晓得，所以身为人呢、就是要有这种觉悟，什么时候生病都不奇怪，都很正常。自分が病気になって弱ったら、子供も親も、奥さんも、変わってくれる人誰もね、自分がその病気を全部自分続けていかないかい。那么老师说，这个病痛出来的，得到病痛，这个我们说业障现前的时候啊，老师说，你的孩子、你的父母、你的先生、你的太太，没有人可以代替取代你生病哦，只有自己一个人接受这个病痛的折磨。飛んで回れるのはほんのしばらくの時間ですよ。その時間を、そういういつ何が出てくるかわからないという、無常ということを念頭に置かなかったら大変な後悔します。是啊，老师说我们人啊，这个健康，然后呢自由自在啊，就是自在的这样子，我们说想到哪里就到哪里。这样的时间啊，这个是瞬间的时间而已啊，瞬间的时间而已啊，什么时候然后什么何时何处呢？这个病痛啊会出现，我们没有办法去掌握啊，何时何处这个病不会出现哈啊，病不会出现呢 啊，这个。さあ、そうなって人間の健康の、健康の二つ方、健康というものはね、当てにならない、頼りにならない二つ方という。所以啊，通过刚才这些话，大家可以知道，我们呐、人呐、人的健康啊是很不可靠的。所以你不要去依赖自己的健康。老师说你要有这种觉悟哦，觉悟这个健康不可靠。当然对，从来没有人喊停的。没有人喊停，没有人的。100% 治してもらったらいいけど、病院だって治してもらえへん。是啊。病院もらうだけや。是啊。病院だって。不是你们老大哥哥。不是老大哥哥。老师说呢，当你是生病的时候啊，老师说我们人一生病就往医院跑，因为我们人啊，
说不想生病嘛，那你到医院去呢，老师说你到那个医院去呢，那个老师说你啊生病的话没有办法呢100%的医好，啊，那么就是说去到医院，医院可以，你可以在医院里拿到什么啊？老师说你可以在医院里面拿到药，只能拿到药而已啊，哎，你拿不到这个健康哦。啊，都因为人家拿到金的无奈，用我自己在家了，给了我。それがそうはいかなかった。やっぱり人間は誰もが病気にかかって、老老病死の死苦は逃れられないという。所以老师说，我们学佛的人啊，你要这种觉悟啊，不要以为你去医院就那个可以那个平安无事啊。老师说，医院没有100%不能100%的保障你啊。所以透过这个呢。透过那个人生的经验，你才知道说生老病死啊，逃不掉。只要是人的话，生老病死逃不掉。对呀，农外来人不懂啊，这些呢。哎呀，这个呢，逃不掉啊。这个里面的宿命、宿命。对啊，这个是人啊，身为人的这个什么宿业。所以，哎，所以我觉悟了，哎，那时候啦，所以我觉悟了，当然是。是，所以老师说你平常啊，平常你就要有这种觉悟了，啊，平常你就有这种觉悟了，啊。所以，所以你从出来一点，哎，你自己的情况怎么改造不都有？自分の世界やね。哎。阿弥陀佛，来。哎毎日南无阿弥陀，我跟你知道的不第二轮了。哎，那么老师说，因为我们人的宿业啊，在这个逃不掉这个生老病死啊，所以你在这个平生啊，平生的时候啊，你就要呢业成，啊，你在平生的时候，你就要呢把这个宿业，这个你就为这个做好准备了，啊。那么老师刚才念了一首诗啊。这是练老师做的这个正道歌啊，他因为他是那个诗歌，所以他有押韵啊，所以这个南无阿弥陀，这南无阿弥陀就是南无阿弥陀佛的意思哈，每天每天南无阿弥陀。南无阿弥陀，我来接你了，我来了，这是真正的摄取不舍。老师说这一句南无阿弥陀佛里面，每一声都是有这个意思在里面哦，有这个阿弥陀佛的声音啊，在这个就是南无阿弥陀佛哟。这是说这个就是呢佛心的全体。哎，哎，これを常に奥面してることが大事。哎呀，那么老师说这个佛心呢，佛心的全体就是这样子啊。那么这样的佛心呢，啊，这样的佛心你能够呢？这样子每天的哈意念啊，这是很重要的啊，每天的意念。
よあのそういう人だっても、はい、どこに乗っても、はい、どの年としても、はい、アミラブと一緒に、はい、那么老师说呢，你每天有在意念的时候，不论睡时的、醒时的，不论呢身在何处，身在何处，这个你都是跟阿弥陀佛在一起的哦。那个，所以我话就是呢，是，如果你在阿弥阿弥的那里，是，如果你在那三界障碍里，是，那么就不要了。是啊。老师说，真正的念佛人是每一天哦，每一天你都有这种意念哦，你每天有这种意念的时，临终的时候你才来得及啊，那么你每天没有这种意念，你以为要临终的时候啊，就像人家那个信那个基督教在临终的时候在求神啊，请你来接我。老师说，你不要用那种祈求的心来求阿弥陀佛救你。那个所以啊，我们的心里不能，母亲的啊，我也是嘛。是啊，那么是说，这个是真正的佛心啊，也是我们常常说的这个，还是真正的慈心的心啊，慈心的心啊。我们不读，老师说，你功夫是吧？对。你平生啊，你要养成这种闻法的习惯。平生啊，这个很重要。平生啊，平生闻法的力量很强的哦。对，你在做个什么呀？是啊，那老师说除了闻法之外啊，还要让老师呢，那个就说那个彻底呀，在做哈，在做的是呢，测到，没记得，没得记得，不过都记得，没得记得。就说让老师呢，跟你那个指正这个缺失啊，这样的法才有办法到我们的那个身心里面呢。所以老师说，真正的文法有没有？那个真正的文法刚开始是用耳朵闻，用耳朵闻哈。那么呢，然后用眼睛闻。那么就心闻、身闻，身闻呐，这个身心测道，身心测道，这个才是真正的，这个才是真正的闻法。我这个是一定要搞的，当然有。如果你闻法没有到身心测道的话，没有力量哦。遇到境界的时候，没有力量哦。对，老师说你如果听到在这里的话，老师说你这个只是观念概念的那个。这个观念它没有力量哦，你遇到境界的时候没有力量哦。那个啦，观念是念不出。是啊，六年级或者六年级。是啊，所以老师说，真正的佛法是什么啊？念佛，念死，因为要一起的。真正的佛法要念佛念死啊。那不是我们那个的业，只有这个样子。第二就是你应该一般你就是贪官的。老师说听到看到这个念死两个字，有的人会我才不要念死嘞，会产生这种抗拒啊。老师说你对这两个字会产生抗拒的人啊，表示你的人啊不成熟，因为你对这个人生没有很透彻，所以不成熟，所以你们才会抗拒这个念死。对啊，人間の弱さというもの、はい、人間無常の弱さというものを、はい、いやというほど知らされていることはないわけよ。はい、所以老师说，身为人啊，你如果没有对这个无常啊体会很深刻的话呢，
老师说你没有办法念佛念死啊，所以你要在这无常要体会很深刻才行啊。那不能听这块。不用那简单的，你那个不用的，不用那个那个，啊，你不能听的。是，老师说这个无常，你光是知道啊，概念上的知道不行哦，你光是知道的话不行。是说你要用你的身体呀、啊，用你的身体去体会这个无常啊，这样子那个境界来的时候，你才会有力量哦。如果光是脑袋光知道这个无常，不觉得这个无常没有什么的话呢，那样的人啊，他遇到那种那个真的无常来的时候，他会受不了哦。有机那些，需要你手机来的啦。哎呀，那么老师说，这个真的遇到无常的人啊，特别是被这个，就是说大病啊，得到这种大病，然后这个死啊就在眼前的时候啊，老师说没有苦比那个更苦的哦，这种苦是没有办法想象的哦。不然你眼前都忘记了，太太。哎。对对对。哎。不能眼睛就是我，我们呢，还来眼睛也干了。哦，老师说，因为我们人很容易被自己骗的，认为自己还那个那个身体健康啊，这个手脚还很有力气啊，都以为自己很健康啊，都被这个骗的了。那么老师说，你这个健康的状态，只是一个瞬间的时间而已哦，这个时间不长哦。有什么咯？这人的声音啊！哎呀，所以这个这篇这个电光照路章有没有？就是莲如在跟莲如上人在跟我们讲，我们的生命很无常哦。我们有我们的万金千万，他那念佛就没用，老婆都听到一声咯。然后就是说感觉反正那在那应该也有问题，这一节红木他们老婆应该都有什么，所以话他来我用年代第二年我不能够进来，我是他来我们用我们还是带一些，他说你那吧，你看那荣耀不能还是那我那是不能进来呀，我告诉你今天都给我看那些他那么多的书，带一些我带一包我往那里。そうも愛想もあるんだから、あれば、自然の山地の末、三度の財がおば、ただ一人ごとにしたんですよ。これが人生の末路ですよ。だから、ただ願う道は御所なり、ただこの御所の問題を、在聞いててくださっておるのが阿弥陀如来ですから、また頼むべきは阿弥陀如来なり、ただし先進で苦労して参るべきは、安定の浄土なりと思うべきなり、そういう、これが無教なんですね。その無教を、お出会い毎日お前を、お出会いを、ほら、すだれの無教がいろいろ思っていた大きな間違いなんだ。那么老师啊，刚刚从开始念呢，念前面这两段呢，哈，静静思维，人生就像闪电朝露一样，只不过是梦幻间的乐趣而已。纵然荣华富贵、高官显赫，能一时呼风唤雨般以为所欲为。顶多也不过是五十年或百年之间的光景，若是现在无常之风来袭的话，不知会得什么病苦啊，空虚的死去。那么当人不得不死的时候呢，平时所引以自豪的妻子财宝等一样也无法随身带走了，只得一个人夫妇黄泉独度银河了。这个是人生，这个是人生啊，人生就是这个样子。对哦，你生前所有的一切一样也带不走，只有满身的业力呢，跟着你去啊。那么因为如此，唯一深切盼望的是后生啊。这个后生有这样注解，就是永生的乐国。
啊，无声之声啊，往生净土是无声之声哈。又唯可信凭的是你佛如来的，当信心决定后，往生的是安养净土了。那么老师说，最后这一就是说第二段的最后这一行啊，这个才是佛教。老师说，我们学佛就是要让阿弥陀佛带回净土，这个是学佛最大的目的了。但是很多学佛的人啊，以为到寺院里面去参加法会啦，去拜忏呐，啊，然后去那个，布施供养啊，以为这个就佛教了。很多人都不晓得，要让阿弥陀佛接引啊，要信心决定啊，要往生安养净土啊，啊，这是非常可惜的事情啊。所以老师说，最后这一行，这个才是真正的佛教。你要找到回家的路，找到回家的路。ですから、まあ、文法の花見というか、流動性は、これだけの中に全部決めているわけです。所以老师说，我们用佛法的那个重点在哪里？老师说，我们用佛法重点就在这里。老师说，刚才这两段话，已经把你这个天文佛法，你学佛的重点就都能点在这里了。日本語の読み方はこれを何遍でも読みたい。那么老师说，你们懂日文的人呢，可以去找原文出来读，不止读一次，要读好，要那个重复，不断的去读它。読めない方は日本語を通してこれを書いておく。那么没有办法读日文的人，你们只有看这个中文的翻译。好，要不断的去重读它。好。これだけのことを言ってくれるだけの、おもさんは、1万人に1人も、4万人に1人もないんですよ。老师说呢，这两段话，老师说这两段话，这个一万个这个僧人里面啊，看看有没有一个人可以跟你讲这两段话的内容。是啊，老师说能够把这么真实的这个实相，这么真实的教法，这么恳切的跟我们讲的这个僧人很少。那个啊，我们曾经有你听过，有几分钟，有。よく言ったのは、よさがわからないから、そのまま、手積みのいろんな縁のある方から、教えてもらって、ここは大事やということを、自然と知らせてもらうんですよね。自分の力で、これはいいとか悪いとか、そんなもん、わかる。そんなもんと違うわ。老师说、我们要找到回家的路啊。光靠自己的力量，我们找不到回家的路，要透过善知识。因为如果没有善知识的指引的话，我们不晓得要走哪一条路回家。那现在有迷路的有吧？迷路的有什么事啊？啊，とは皆さんが、この本を読んでどう感じられたか。感じられた上からの。那么老师说，我讲到这里，接下来要听听大家的心声。大家读了这两段，你们感受到什么？你们发言，请你们发言。好，那个我们先休息一下，给老师吃药。那么这个，五分钟好了，好不好？五分钟以后，那个请大家准备好这个题材，请你们发言。好，那么你们好，这个是比较喜欢问题啊。这个，你那个咳嗽就苦得不得了了，人死的时候比这个要苦上几百倍。这个有人请问他，问佛法多年了。
也深深的感受到弥陀大慈悲心啊，可是内心深处呢，为何没有强烈密切的欲往生的心呢？先生，その仏法を聴聞してもう何年か経ちましたと、阿弥陀様の大慈悲心も深く感じましたと、でもあの心の奥底にはね、その強烈的なその欲求心が出てこないと。那么呢，记得那个阿多人。对。阿多人很对。哎，老师说。写这个问题的人啊，对，他说听闻，老师说这个人啊，他说听闻佛法多年了、啊，老师说这样的听闻啊，连不算闻呐、啊，不算闻法的闻呐、啊，老师说他是这个人自以为自己听闻佛法多年了、啊，其实连闻都还没有闻到。写这个问题的人啊，老师说他是慢心，骄慢心很重。记得头就跟嘛，我说阿弥陀佛，你说。老师说啊，那个学佛的人啊，说自己有听闻的，有闻法的。老师说，真正闻法的人，他不会说自己听闻佛法多年的、啊，所以会说自己闻法多年的人，老师说呢是阿弥陀佛，就说那个是虚假不实的。记得会的不如我们人。好，老师写的，今天念的这个也是瑞建老师的正道歌哈。嗨。地打嗨。我也在。好的。记住了的心啊，嗨。你说你过来，你们怎么了？刚才？那你就那个哈，拿走还是带走？那个也被灰掉了，灰要怎么写啊？那匕首，那个军队的军哦。那么就说呢，就说听闻佛法有
闻到了啊，记住了啊，有这么啊，这个是瑞金老师的正道歌啦，就说，因为我们学佛的人呢、啊，一开始一定会掉到这个框框里面去啊，我闻到了，我听闻佛法了啊，记住什么法语了，都掉到这个框框里面。那当你听到了、记住了，你会讲一些法语出来的时候，都自以为自己已经懂了。其实那个还是不懂啊，所以要闻到了、记住了这样的心也被女佛挥掉了啊，就说连你这样的念头都没有了，你是一无所有，都光溜溜。所以曼陀哈达卡就是光溜溜。你会闻这个越学佛，你闻的越久，你真的听懂的人，你是光溜溜的哦，你不会有很多那个这个闻到了、记住了，不会有这个。然后呢，几十年的经文的证书啊，刚才这张问题，这个听闻佛法多年，这个就证书了。他无形中给自己颁一张证书了，我听闻佛法已经多年了。好，这个证书啊，就是说真正的闻法闻到一无所有、光溜溜的人啊，这个舍不是自利，自利没有舍不掉，因为我们人都很喜欢拿证书啊，很喜欢拿证书，也很喜欢把这个证书给人家看，我学佛多久了。好，我懂了多少？我们人很喜欢，很爱献，会献这个证书给人家看啊。那真的一无所有的人，他会这个，他虽然是舍了，但是就说他是被舍了，哈，舍几十年听我的证书，好。所以刚才这个人，他如果听懂了，他不会有这种心态。我听闻佛法多年，他不会有这种心态出来啊。哦，他这个心态会被阿弥陀给他打掉，给他挥掉。所以幼稚园啊，所以学习真宗跟学一般圣道很不一样的地方哈，真宗你学的越入门的人，他越是幼稚园，啊，所以从现在起是幼稚园，啊，是未闻前之音呐、啊，因为你真正听闻到的人呐、啊，你会发现自己呀、啊、是未闻前之音，因为不论怎么听有没有，都还是跟那个还是未闻前的，像婴儿那样子，一点能耐也没有。你即使懂得再多，也是一点能耐也没有，所以是未闻前之音呢、啊。好，是依这样子的，阿弥陀佛的本愿就是要让这样的婴儿超证这个大波涅槃呐、啊。好，所以愿力不思议，真不思议啊！好，所以真正这个是真正闻其名号的人的心境。嗨，先生。那我们再听说啊，再问一遍。嗨。哎呀，你看我就是这个。嗨。我刚刚在用这个。老师说这两句话很重要。好、嗯哦，我们是未闻前的婴儿，超证大波涅槃哦，是婴儿是超证大波涅槃哦。你如果越学佛越聪明的话，你就已经不是婴儿了哦。哎。一家我一家不过一家。嗨。对，那是我们。哎。那多少人就马上来了呀？哦。哎。哎。就是马上来了。哎。其他的五百，你弄完他们这些。哎。其他的你我不能弄完多。哎。该什么路子哪样的？哎。其他的你不能弄完。这样子，就这样子，哎。哦，有错。哎。那节目就这样子。那你的听来。就是说，当你闻呐、啊，听闻到是，不是用自己的力量去闻哈、啊，就这样的啊，因为我们人就这样的，让阿弥陀佛带我们去往生。当你听到是这样子的时候呢，
你自然而然你的心就会大安堵了，所以自然而然你就会发自内心的哦，他给三嘛，愿力不失意，不失意也啊，这就托佛的福啊。这个时候你自然会有一种感恩的心啊，自然会升起这种感恩的心啊，然后来同时呢，这个啊惭愧的心啊，这个是同时升起来的啦。一句话连咱第一句话如此干啦。
这个国一人，这个国以前的国就现在的县，好，光是滋贺县那几百万人，看看有没有出来一个人可以懂得这个，这个郡啊，好，因为日本它有什么郡什么郡有没有？我们台湾没有，这个看看郡有没有出现一个。那个我们那样做啊，哎，你敢看可别了。是啊，老师说真的能够体会到这样的念佛人，你很少找得到。因为大家都不要当女人，大家都要当大人。哎，那什么问题？好，这个问题回答到这里，其他问题再提出来。你问我怎么办？哎，老师说再提问题出来。有的是九十五个，你就比较难一点。对，老师说净土真宗是最难的宗教了，它最难哦。有谁呢？哎，不按照净土啊。哎，有的是不干净。对，为什么难呢？因为真宗它那个纯粹无我，它的信心是纯粹无我的。人心的梦哎，纯粹无我的信心啊，所以很难。哎，我们人会把我们的我放进来，所以很难。问老师，问老师，我在哪问你？我老师在看你，看老师，我是看一个名啊。对了，在学个数码，我也听不明白了呢。哎，在学个数码，哎，我刚才也听不明白。他说：“有多信心哦，我写的啥？”哦，有多信心哦，写的啥呢？哎，在学个数码，我希望能听明白。哦，老师说这个纯粹无我这样的信心呢、啊，连那个日本禅宗的那个禅师啊，他都要投降，他说他弄不懂。阿甘摩的难呢？对，为什么难？因为要当婴儿啊。我给阿甘摩。哎，老师说是当那个大 baby。我给阿甘摩呢？对啊。我给阿甘摩，阿甘摩。对，老师说我们都是大的 baby 哦。嗯，阿甘摩就是 baby 哎。那个看看那个。对，为什么说 baby 呢？因为你不能用人的那种嫉妒啊，就是不能动脑啊。但是我们人就是很喜欢动脑，所以很难，就是难在这里。哎、看看得了，这不大没。对，老师说，只要你一动脑、一嫉妒的话，就不行。看看得了，这不大没。对。